家用中大型 SUV 到底该怎么选？目前市场上比较火的就是上汽大众途昂和广汽丰田汉兰达了。首先考虑实用性方面，后备箱能不能装很重要。完了，到位了。大佬，看见没？我这台途昂后备箱放了那么多的东西之外，还剩余这么多的空间，而且两边还有比较深的储物格，还能放下一些东西。你看哪呢？车内乘坐空间同样是 SUV 的重要决策标准。我们特意找了五个人来现场体验。途昂第二排腿部空间两拳多，头部空间一拳多；第三排腿部空间两拳，头部也剩三指左右空间。而且第三排座椅对于腿部的支撑比较到位，全车座椅填充物呢也都比较厚实，所以空间和舒适性表现都比较优秀。汉兰达第二排腿部空间两拳，头部空间三指；第三排腿部空间一拳两指，头部空间几乎没有。而且汉兰达第三排座椅较为单薄，大腿支撑几乎没有，长途乘坐将会非常难受。很显然，途昂凭借更大的车身尺寸，无论是第二排还是第三排，都优势明显。车厢是否安静是车辆舒适性的一个重要评价指标，我们也分别进行了 NOH 测试。在100公里和120公里每小时的时候，分别是62.9分贝和65.8分贝。刚才我也用分贝仪测试了一下它的车内 NVH 数值啊，在100公里每小时和120公里每小时的情况下，它的噪音值分别是65.7分贝和68.6分贝。自驾出去露营经常会经过一些烂路，这个时候就很考验车辆的四驱性能了。途昂搭载的 4Motion 智能四驱系统就表现优秀，烂路涉水爬坡都没问题。汉兰达的 E4 只具备简单越野的能力，需要爬坡的时候可能就有点困难了。啊，进来了，出水了，我去，这水这么深呐、啊！哦 ，OK， 过来了，过。快过沙，慢过水，咱们一定要稳。哇，一下个头转进，我感觉车都飘起来了。这么深的水吗？这轮胎在打滑。稳住油门，稳住，稳住，稳住。哦，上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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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了。不对劲啊！我掉装备了。买车最看重的肯定还是价格。途昂呢不仅指导价比汉兰达更低，那在定位上还要高汉兰达半级。